鸽子飞出去了啊！鸽子飞出去了。那群鸽子飞出去到现在的话，都飞了15分钟了啊，断毛还没看到啊，就那个红衣点小的还没起飞而已。因为刚开始它现在翅膀还不是很硬啊，跟不上去哦。等着吸，这个白的被我扔到这后面来了啊，为了腾空那个位置，让它那样一堆生蛋啊。飞回来了啊，飞回来了，不知道应该没多吧？应该没多啊，看这个姿势的话，应该直接就下来了啊。要是有天多的话，它有不跟群了，它不会说一直就下来了啊。飞了18分钟啊，一口气的话，今天早上，先收了啊，先收了啊。飞了10多分钟，一口气的话也可以了啊，跟以前的状态回的差不多了啊。那可能就是药物调的关系啊，因为之前清体内虫嘛，然后现在又泡点调理身体的给他们喝嘛，慢慢的好了嘛，好，现在收，因为老是有一些鸽子进去哦，想进去霸窝下蛋的那些，然后一起收进去算了啊。现在的话，